大哥，走吧，择机馆长还等着呢。不是你跑去择机馆门口监视，你知道那是什么地方吗？送死是这么个送法吗？可我总得工作。Right, you big boss in the British Army Service Station. 你昨天跑去八重田门口，你打听人家特务队有多少人？前天你跑去连城的货站，你打听人家有走私什么货物？你以为你背个菜篮子就是卖菜婆了？如果我不是调开那些特务，你早就不知道被抓多少回了，你知不知？你不适合干这个，你别干这个了，你行不行？一直在跟踪我。你欠我钱，你出事了，我找谁要钱？好，谢谢你，杨昌，我会记住你的提醒，努力提高自己的工作能力。你还要出去瞎胡闹是吧？我说过，这是我的职责。如果你非要干，你能不能机灵点？你自己不会干，找个会干的呀。找谁呀？找谁呀？找谁？找谁？我喽！英军服务团澳门站站长 Mary Jones 新聘用杨昌先生为本站秘密情报员。杨昌先生，欢迎你的加入。不要着急了啊！无人做事不得先讲条件啊？条件谈不拢，怎么开工？有什么条件？你说。3条，第一，薪水怎么算？照你以前的水井行不？不过我现在没钱，只能先记账。可以，那利息单算，和你之前欠我的呢，将来依次结清。说定了。第二呢？分工。那男主外女主内，以后呢，所有的外事活动啊，包括什么侦查呀、跑腿搞情报啊，通通交由我来负责。那你呢，就留守站内，分管后勤和内务。第三呢？第三呢，就是管理。那没有规矩不成方圆。咱们这个服务站再小呢，也得分清谁管谁，谁说话算数吧。那你想怎么样？你是站长，我是情报员，当然是你大我小，你管我了。但是为了工作的顺利进行和站长您个人的人身安全，站长一切决定必须经由情报员的同意，而情报员的建议呢，站长必须采纳并执行。你不直接说你要管我就不行了吗？哎，话可不能这么说。那你是站长，当然是你老大喽。只不过就是你在管我的过程当中，自愿一切由我做决定而已了。就这3条行不行吗？成交。Really? It's official. 阿贤，你帮一晚再收拾一下，我去趟裁缝铺取做好的窗帘和床单。谢谢嫂子，别跟我客气了。乔阿姨，总务室也给你准备了一些生活用品，我去帮你拿。好的，谢谢小鱼。贤哥，这次真是辛苦你们了。不辛苦。这些书放哪儿？啊，放那个桌上吧。好。这本相册对你来说一定很珍贵吧？你怎么看出来的？逃离香港的那天晚上，你行李都被挤掉了，但你不顾一切，
也要拼命保护这本相册。我当时就想，这里面的照片对你来说一定非常的重要。想看看吗？这个是你，这个是你哥，不然呢？你们小时候长得倒挺像的。我还没有记事的时候，我父母他们就去世了，所以是我哥带着我到处流浪。在我7岁那年，我和我哥一起被仁爱孤儿院收养的。哎，你看这张照片，你看得出来我们眼睛都是肿的吗？因为在拍照之前，我们刚刚哭了一鼻子。为什么？我记得那天是圣诞节，我第一次看到神父和嬷嬷，我吓坏了，我就躲到了夹壁墙里。夹壁墙，就是以前人修来为了防匪防盗的那种夹壁墙。哦，我知道，就是有钱人家的大宅子都会修的那种，万一有什么危险，人可以藏在里面。但这种夹壁墙都是隐秘的很，不知道的人住在一个房子里几年都不会发现。你是怎么找到的？那个夹壁墙，它修在圣母像的后面，而开关竟然是圣母的鞋子。我纯粹是误打误撞，我不知道怎么的，我就钻了进去。我记得那一天，那一天全院上下为了找我鸡飞狗跳的，找了大半天。后来没有找到，大家就去唱圣歌、吃苹果派了，就剩下我哥还在继续找我。可能是因为找的实在太累了吧，他竟然蹲在墙根里哭了，然后就正好听见我在墙里唱《月光光》。你还有心唱歌？你都不知道那个夹壁墙里有多黑，一点光亮都没有。我当然要唱歌给自己壮胆了。然后呢？然后神父就给我们补拍了这张照片，然后嬷嬷给我们补做了苹果派，但是我哥一口都没吃，全部让我吃了。真是没想到啊！你哥哥对你真好。是啊，虽然我的父母早早就不在了，但是我觉得只要有我哥在，我还是有家的。哎呀，但是这2年，我们老是吵架。为什么？都是因为我爱国抗战义演的事儿。我哥怕我被日本人报复，就不想让我去。我觉得他胆小怕事，不像个男子汉。每次都是因为这个事情，都不知道吵了多少回。你是他最亲的人，他不想让你去冒险，也是正常的。也不知道我哥怎么样了，他有没有受苦？我真担心，以他的性格，落在日本人手里，熬不熬得过去？一晚，一切都会过去的。是的。我相信我哥一定会扛住的。怎么不吃啊？要是不饿，那就到这开始吧。世袭将军，按照钢笔的发行制度，所有的银行在准备发行新钞之前，都必须按照1英镑等于16港元的固定汇率，将与港币发行额价值等同的英镑作为发行的储备金。
这批未签发的钢笔总额超过了1个亿，却根本没有登记的储备金，以确保钢笔的价值。如果签发流通，必将毁掉钢笔的信誉，甚至给使用钢笔的地区造成巨大的金融灾难。作为银行管理者，我们绝对不能做这种彻底违背职业规则的事情。您能理解吗？我不理解。不要！恢宏的机缘和他们的家属有很多。从现在起，我每分钟只下10个。记得吧？交通快就行啊！签不签发这笔钢笔，你们还有的是时间，慢慢考虑。5、4、3、2，住手！我签。恭喜啊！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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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恭喜恭喜啊！阿全，吕老板，好久不见了！你怎么来我们了？我这不是听说贤哥重开银号吗？我就赶紧跑过来了。承蒙我贤哥看得起，又留我在大丰做事了。太好了！高会长，林老板，这2位是我在香港的同业旧识，吕老板、欧老板，他们也准备在新马路开银号呢。高会长您好，幸会。高会长，李先生好。多一家银号就多一份力量，咱们全体华商群策群力，一定能把这条新马路打造成澳门的金融一条街。说得好，林老板、马老板，哎呦，白先生，恭喜啊，恭喜！哎呀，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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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正好都在，来，诸位，借此大丰银号开业大吉，本澳商界同仁云集道合之际，我宣布一个好消息：应澳门经济发展之需要及营业同仁之呼声，由澳门总商会、营业工会共同提请经济总局审核，总督阁下特批，澳门金融交易所将于5日后在新马路正式开业。经济总局骆柏先生开户，存款1000元。大西洋银行常务董事罗德里先生，存款2000元。恭喜恭喜！
总商会高会长开户，存款5000元。大日本正经银行道贺开户，业务金额1000万元。介绍一下，这位是正经银行澳门支行新任总经理尾行杨照先生。我是大丰银号的董事长，不知尾行先生此来有何贵干？今日是贵号开业的日子，作为澳门营业同行，我正经银行于情于理都该到场，顺便帮衬业务，以表同业休集之情嘛。不用客气。正经银行想帮衬业务，那就由我们的何司理帮你们对接吧。股票投资，货币兑换，军营兑换就兑换黄金吧。你要兑换多少？1000万港币兑换成等额黄金。怎么？大丰不会连银号最基本业务都完成不了了？抱歉，我们今天刚刚开业，库存里没有那么多黄金。没关系，现货黄金存货不足也都是营业常事，一时没办法。这样吧，只要是直接挂钩黄金的等值货币，我都接受。怎么，这样也做不到？看贵号开业如此的声势，我还以为澳门营业新添了了不起的巨头，我才上杆子来求合作。现在看来，原来大丰的实力也不过如此。既然这样，正经也不为难各位，就当我没来过。我们走吧。只可惜这么多商界同仁，普通储户不明就里，来这种没实力的新银行开户理财，我真的无法理解他们的做法，真的替他们担心呐。谁说大丰没有实力？梁老，何司理，我有一笔业务，想委托大丰经办。什么业务啊？这里有250万中华民国的关金券，我想把它兑换成港币。没问题，这就为您办理。您是要现金还是入账？入账，大丰的信誉我100%信任，就入我的户头就可以。好，那我就收钱了。好，阿全，贤哥。卫星先生，你刚刚说，只要是直接挂钩黄金的等值货币均可。那中华民国的关金券直接与海关黄金单位挂钩，这应该符合您的要求吧？1元关金券可以兑换5.26元港币，我们现在有250万的关金券，足以兑换1300多万港币。正金这1000万港币的兑换业务我们接了，而且开业大酬宾。手续费我给你8折优惠。好，铃木，我把港币送过去。阿全，来。罗德里先生，我听说你手里有一大批橡胶，我现在有钱了，想跟你谈谈生意。好啊，您看上哪里谈？不用找别的地方，B 号就设有贵宾室，还算清静。这样，我带2位去。好，在大丰谈事儿，我放心。请这边啊。给港长，何贤的情况已经查过了，他只是大丰银号最小的股东，职位呢也只是一个司理，没有什么可疑的地方。可上次的联手生意，就是他经的手，结果出了那么大问题。
现在又跟马万吉接班人搅在了一起，结为朋友，只怕不那么简单吧？上次的事情不是已经查得清清楚楚了吗？跟他没有关系。他之前在香港就是开银号的，现在重操旧业也只是为了混口饭吃，肯定不是跟皇军作对的。我现在啊，也没管完一个小小势力。既然你说没问题，那就先集中精力，盯住两面活路的里，有什么动向，立即汇报。真的就没有更多的活了？打仗嘛，全世界都在抢购橡胶，最大的橡胶产地南洋又刚刚被日本人占了，货源断绝。这些橡胶真的是我全部库存。可坊间都在传，您买走了南洋橡胶大王李光前的巨额存货，买到就好喽。我跟李光前求了多少年，一直想经营他的橡胶，人家可是著名的橡胶大王。根本看不上我一个小小的澳门商人。直到这次日本人突然进攻南洋，他这才急了，说谁能抢在日本兵之前派船过来，他就把存货卖给谁。我接到消息，第一时间就派了我的船队过去，可还是晚了。那李光前的存货呢？日本人占领之前，有菲律宾的美国军舰秘密运往夏威夷了，这可是秘密。要不是得通知我撤回船队，李光前根本不会告诉我。就在我的船队折返当天，日本人就到了，他们到现在还在到处找这批橡胶呢。难怪连昌的斋藤3天2头就往您公司跑，看来他是以为你的船队运走了那批橡胶。单上的有些货，比方说润滑油。我想办法调货，我估计在半个月之内，我保证给你们凑齐。好，那我们就回去准备合同，到时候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大本営から私に託された任務はこの無償で得た香港ドルを利用してマカオの金融市場を掌握することです。そうすれば国軍によってマカオの金融協会を支配することができます。なので沢木課の任務は私を全面的に協力することです。わかりました、尾形さん。初日に原価ゼロの1000万香港ドルが本物の換金券に変わったんです。こんなに気分のいいことありますか？しかし逮捕は今日幸先の良い始まりで、多くの歌唱がやる気に満ちている。彼らが士気の高揚に同時で団結し、我々に敵対する心配はありませんか？私はむしろ彼らが一致団結して我々に対抗することを望んでいます。そうでなければ1億以上紙くず当選の香港ドルを一体誰が引き取ってくれるんですか？中堅の代表梁永民、彼は香港ドルで労働力の軍を買おうとしているんですが、一体どうやって買うつもりなのか楽しみですね。3块7毛5。はい。少しずつゆっくりと売り続けてください。はい。继续买入。
3块6毛2。売り続けろ。はい。売り続けでお願いします。今天一共吃进了多少？将近150万。毕竟是开市这一天，香港投过来的港币又多，不免有人急于脱手。等市场回稳了，应该会回升的。就只能继续观察，随机应变。丸1日で200万しか売れなかった。尾形さん、これだと1億2000万売るまでいつになるんですか？何度いてもマカオで流通している通貨は香港ドルですから、あの華商たちは法定通貨を多く持っていない。資金の調達に時間を与える必要があります。金融のやり取りは大佐のような特務機関の人間には分かりませんや。ぬるま湯で中国のカエルとも煮るのが私の専門ですから、ご心配なく。光我们大丰一家就已经吃进了500多万港币，怎么还会这样？估计还是香港逃来澳门的资金太多，大家又刚刚经历了前段的封锁，人心未定。日本人又在香港掠夺了一些物资，最近这些日子商号又在不计成本的疯狂采购，这才是对市场最大的冲击。就怕没这么简单。我查过了，过去在市场上发行的港币印制年份全都在1937年之前，而我们最近收到的港币印制年份全在1937年之后。不仅仅是印制的年份新，还多了很多500块面额的钞票。我们已经反复验过了，这些港币不是伪造。香港以前也公布过500块面额的票样，这都是在发行计划内的。这些钞票上有汇丰大班和总会计师的签名，汇丰的信誉总不可能乱来。道理虽然是这样，但香港沦陷之后，汇丰毕竟在日本人的手里，如果这里面有任何的猫腻，这样的风险我们根本控制不了。喂，哎，梁老，什么？因为港币下跌太多，罗德里不愿接受原合同啊。梁彦明和大丰银号的那帮人去了罗德里的公司，不知道在说了些什么，但出来的时候，我的人汇报说，个个都灰头土脸的。哦。どうです？私が言った通りでしょう。香港ドル目避ければ、梁彦明の商売は厳しくなる。しかし今日までわずか2000万ほど売り、香港ドルは3元以下に下回っている。それにここ数日華商たちも警戒し、買い注文できなくなっています。梁彦明の取引を台無しにしたとしても、華商銀行がその強さを維持していれば、マカオの金融を完全に支配することはできません。ですから梁彦明の商売が厳しくなっている今、華商たちにさらに圧力をかけて骨の末までしゃぶり尽くすんです。彼らに引き継がせる方法はありますか？大佐、私がぬるま湯でカエルを煮るだけの男だと思っているのですか？安心してください。成分が十分に高くなって彼らが痛みを感じ始めた時、私は自ら麻酔薬を準備します。そこからが本番。劣化に油を注ぎ、一撃で仕留めてみせます。
大家，你们记住，按照高度，一个字也别错。各位新闻界的朋友们，针对近日市面上出现少量新年份以及新面额港币的情况，并由此引发有关汇丰银行的某些不实猜测之事。近日，我大日本帝国香港总督府与汇丰银行针对此事件联合召开此次新闻发布会。As Chief Manager of HSBC, 本人在此证明 the total insurance of the banknote strictly amount to 10 million Hong Kong dollars. Carries my personal signature and that of Chief Accountant Joes. 此次发行的所有港币，均已缴纳足额的储备金，绝无贬值之可能，请市场放心接纳使用。お気をつけて。将軍、大変です。中で問題が起こりました。なんだと？はい。一体何が起きたんだ？報告します。我々は犯人をこそするよう命じられ、しかし金庫の裏口を出た途端、この犯人が心臓発作を起こしてたため、やむなく帰ってきました。どんな具合だ？精神的な刺激を受け、奥戸には至りません。すでに回復しました。おい、もう一人の犯人はどうした？裏口を出た際にはまだいましたが。すぐに行け！すいませんでした。おい、行くぞ！右边可以走啊，看过来这边啊。继续买，没关系。今日の午前中のうちに全ての売り注文を停止して少量買いを入れてくれ。午後のニュース発表後に行動を起こす。はい。売りを停止し、小額で売り注文を入れ、適度に価格を仕上げます。情况大家都清楚了。梁老向罗德里订购这批抗战物资的时候，港币兑换法币还是3块8，可是短短数十天来，港币已经跌破3块，罗德里无法接受，也算是事出有因。昨晚我们反复争取，罗德里也还算是通情达理，但他开出最后的条件是，今天港币的收盘价必须不低于3块4，否则这笔买卖他也只能取消。唉，你前方的将士就等着这批物资救急，国府呢也拿出了最后的黄金储备。几位老板，你们都是澳门华资银号的中流砥柱，到这个时候，我只能劝大家同心协力，保住港币，保住这批物资，拜托了。梁老，抗战救国，人人有责，这个道理我们都明白。如今的情况是，永隆、天祥、恒益3家已经收进了500多万港币，大丰的实力更强，买的更多，收了1600多万港币。可以港币目前下跌的速度，即使合我们4家之力，也未必护得住这个盘呢。而且市场上有多少港币抛压，我们根本不知道。这样盲目的去拼，风险实在太大了。香港各位老板，汇丰刚发布的港币新闻。逃亡した英国税務官の名はロバート。昨夜、香港のトンロ湾の海岸で銃撃され海に落ちた。香港駐留軍が近くにいた船と人員を全て拘束したが、今朝に至っても彼の行方が分かっていない。しかし彼が必ずしもマカオに逃げてきたとは言えません。
トンロ湾一帯は香港とマカオの間を行き来する密航船が多く、万が一何隻か見逃した可能性もなくはない。将軍はこの男が香港ドル強制発行の全真相を握っており、慎重に動くようにと言っている。ワンゴンジェにマカオの埠頭と海岸を全面的に調べるように伝えろ。はい。いいか。死んでいたら死体を見つけ出せ、生きていたら連れてこい。何としてもこのロバートには情報を漏洩させてはならん。はい。快点，快点！你怎么看？我只是担心，我们刚刚停止买进，新闻就出来了，会不会太巧了？我也觉得不对劲，万一这批港币不止1000万？你们怀疑汇丰银行发布虚假消息？不至于吧？以汇丰的信誉，更有齐大班和乔总会计师的出面证实，以他们2个人的身份，难道连行业底线都不顾，撒下这弥天大谎？可他们人毕竟落在日本人的手里。 这新闻发布会也是和日本人一起开的，日本人可什么都干得出来。接着搜，接着搜，大哥。谢谢。给你。走走。箱子给我吧。 这酒怎么卖？啊，这酒肥仔。3块1毛8，除了少量散布，没有大的炮弹。果不其然，阿贤、万奇，这下你们总该放心了吧？我提议。 下午我们4家联手，合力护盘，把港币推到3块4以上。我同意，我同意，同意，同意。阿贤，下午这战不光关系着我们能不能挽回已经造成的巨大损失，更关系着两老的合同和前线的抗战大局。回先生还有什么顾虑吗？ 要不然这样，下午我亲自去交易所盯着，有了什么变故也好随机应变。好，那这样我就更放心了。长哥，老远就看见你了，什么事啊？过来看就知道了。好啊。我先出去一趟，下午开盘之前回来。去哪？镜湖小学。 一晚每天都要看《香岛日报》，如果让他知道了他哥哥和日本人合作的消息，不明白，那你快去快回。好。啊，你讲呢？什么呀？香港跑单帮的山板经常替帮里送货，昨天半夜从铜锣湾出发，都快到澳门了，才发现船舱里多了这么个鬼佬，什么身份也不清楚，只知道昨天晚上铜锣湾鬼子闹得特别大。 光船都扣了好几百艘，应该就是冲他来的。王国杰的人马已经扑出来了，就为了找他，这人不简单啊！你快看看吧，他伤得很重，中了2枪呢，时不时还说了几句胡话，又全是洋文，只有你能懂。What's your name? Who are you? HSBC。就这个，什么意思啊 ？OK。什么意思？他说的是汇丰银行和港币。既然鬼子为他闹这么大动静，这个人一定很要紧。家长，麻烦你现在赶紧送他去柯医生那儿，我去找贤哥。汇丰和港币，没人比贤哥更清楚。行，那我找个黄包车。好。
跑慢点啊！贤哥，再见。那小薇你走吧。伊娃，下课了。我下课了。你是来找我吗？有什么事儿？哦，我没什么事儿，刚好路过，顺便来看看你。那进来坐。哎，今天校工怎么没把报纸送来？哦，可能太忙了吧。贤哥，你坐，我给你倒水。快啲啦！快啲啦！快啲啦！慢点，慢点。机关长，刚才听那边的黄包车夫说，有人背着包着严严实实的人上了黄包车，那个毯子上有血迹。去哪儿了？往西边去了。救援。是。你点亮寒夜里的那一盏灯，照着孤舟你心中的那些人。我回望烟尘弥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依然听闻风起潮生。你是远方未熄灭的梦，是心中未尽的回声，是此刻穿越人间后夙愿的相逢。你是岁月未忘记的人，是眼中未冷却的永恒，是我会以余生去追寻的路程。你留下黎明前的那一扇门，像这洪流前行中的那些人。我走在万家灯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悄然留存风中余温。你是远方未熄灭的梦，是心中未尽的回声，是此刻穿越人间后夙愿的相逢。你是岁月未忘记的人，是眼中未冷却的永恒，是我会以余生去追寻的路程。